20年前，不，可能是50年吧，谁知道呢？日本人侵略南京，屠杀我们的百姓，奸我们的妇女。今天我要为他们报仇。嗯，边有杂波哎？他在帮他们拍照而已啦。哦、我们也可以过去帮他拍。走。他可能不知道我是杜可风吧？但是他们有两个哎、欸。啊，没关系，我们有两个啊，所以只点个头吧，直接点头啊。把外国人推开。哦，外国人懂什么叫拍照吗？他们只会做洋枪跟洋炮而已，会干嘛？那得盖光营地。好，大家没有看过我们摄影师出马吧？换手。看了我的造型就知道是海边把妹必胜。真的呢。来，瞧一下鸡鸡。他在瞧鸡鸡啊。哎，不够大，再来一次。走吧。真的太久了。等等啊，搞什么？有没有考虑过我们的心情？一緒に写真を撮ってもいいですか？写真？三人。OK？ Thank you, thank you. Okay. Yeah, Korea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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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台湾，台湾。台湾か。台湾。いやいや、僕は中。はい。はい、是。OK， 你要吗 ？Action， 这是录影吗？对啊，一直在录啊。今は日本語の練習一。一。ランパ。咦？我们很想要玩沙堡哎。台湾的学生们，现在开始是日语练习的时间。你。课程一，搭讪。搭讪，嗯，跟着我念一次。搭讪，难吧？难吧？呀，先生が示范します。一緒に写真を撮ってもいいですか？はい。僕たち。はい。僕たち。はい。台湾的。我先帮他们。